Hello，小伙伴们，大家好，我是沐浴乐风小铃铛。Hello，小伙伴们，你好，我是小铃铛。Hello，欢迎收看我们这一星期的生活大冒险第十季。嗯，感谢小伙伴的收看。小伙伴们，我会是上期视频的剧情啊。上期视频咱们是挑战了那个什么双喉雪人，获得了那个冰晶，据说它是能够冻住任何生物的。咱们这期的话就带上他去挑战那个火龙王，不知道能不能冻住火龙王。要是能冻住的话，咱们挑战火龙王的时候就事半功倍了。是的，没错。首先咱们过去之前检查一下那个准备工作，金屁股有剑弓，这个普通的剑弓是把火龙给他引过去，避免这个什么动感光波，它是有一定的射程的。当然过去之前这三只老鼠的话给他们带上那个战神属性。好，哎呀，干什么？小心，不小心的。你应该庆幸我这老鼠是那个坐下的状态，要是闲逛，你又嗝屁了，我告诉你。好 ，OK， 走，咱们现在就直接过去了吧。嗯。这个龙穴我看一下，哇，好黑，快 TP 我。这个龙穴它是三个龙穴，哎呦，我听到它声音 了，三个龙穴合在一起的，我看一下现在模式是正确的，但它里面只有一条龙，从这里挖上去，哎，就在这里，看一下它在哪，哎，它醒来了，醒来了，谁把它吵醒了，讨厌。下来吧，小老鼠们。哎，谁把我挤下来了？你的老鼠呀。你确定是老鼠吗？不是，你踩了我一脚。我都没有跑上面去。等一下，我先用弓箭射他，看能不能把他引过来。好，瞄准目标。你过来呀！你过来呀！过来呀！这龙是不是个傻子啊？估计是的。为啥我射他没反应，一点反应都没有。你过来呀。哎，我怎么感觉他现在要飞了。等一下，哥哥，我就不过去了哈。我 稍微走过来一点，看他现在能看，应该是能看到我了。再射一箭。什么声音，啪啪啪的声音。再走过一点。好，接受太阳的祝福，动感光波，好像距离还是不够，是不是打不着他？动感光波还是不够。嗯，谁打我？僵尸啊。我老鼠呢？老鼠在后面，他好像飞起来了。哎，我刚，你现在看看能不能打得了他。等一下，我站到这边来。这怕是个傻龙吧？动感快播！哎，打中了，打中了，打中了！他是个傻龙，是个傻龙，没错了。卡在那里不动，刚好我可以持续用这个动感光波。哎，你居然把你的屁股交给我！是的，把你最脆弱的地方敢交给我，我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做……我词穷了。什么叫做什么？他现在还有多少血啊？食人妖还是个稀有的怪物。旁边有个那个食人魔，那个巨魔跟着你。对，他是个稀有的怪，还会拿武器的。我还有200点血，我可以依靠这个方式把他给磨死。哎，先走。这太阳的祝福怎么又没了？这么快的？真的，这怕是条傻龙吧？可能是被我那个吸血鬼的气质给那个了。对，未必他是条母的。你走开，谁让你过来的？看啥看？闪你个 SA 进的。哇，他吐球。哎，我老鼠过去打他了。小心一点。
我的天，你过分了，是不是玩不起？一直拿着菊花对着我，有没有点礼貌？你这是对我的不尊重，我告诉你。他好像看不起你。你这是对我不尊重，我就用这个方法把你给磨死。他还有多少血量，哥哥你可以看得到吗？看不到，刚刚看到血量还剩一半，应该差不多了。再来几下，他还有三分之一的血量都不到了。我吃两颗星，肚子有点饿了。这太阳祝福这么快就没有了吗？不是19分钟的吗？不知道哎。还没死啊？再来一发。还有多少血啊？还有没看出来？还没少什么？刚没打中他。还有一点，再有一点。我赌5毛钱，他绝对是条母龙，喜欢被。哥，差不多了。哎，躺下了。好大的翅膀！等，你别碰它，我来。猪后哎，我的妈呀！这个啥？干什么你？上把老鼠咬死它！我来。刷！蛋！哎！别吃啊！这是你个死老鼠！别把龙鳞吃掉了。他把蛋都给吃了好吗？没看到你获得母龙的成就吗？在我身上，安徽的。哦，安徽的，我拿到蛋了，好像是条母龙啊。是的呀，他是说了获得母龙的成就啊，你那边有什么东西？好像那个龙心被老鼠给吃掉了。好像是的，那也没有办法。哎，龙心在我这里，火龙心在我这里，那只是吃了他的肉而已。那个哦，应该是把肉吃掉一些肉了。那来，再喂你吃点。来，过来。哇，他还可以抓到手上啃掉。来，再来。会加血吗？他吃东西。哎，会加血。叫你打我。你打我干什么？你开场打了我呀。我怎么听？你过分了吧！你老鼠已经打死我了。我怎么？我一脸懵的样子。我怎么还听到有龙的吼叫？不知道啊。什么鬼？刚刚我好像没用冰晶哎，忘记用冰晶了。去抽抽。你回去了吗？我还听到有龙叫声。我回去了呀。好，这骷髅骑士动起来了，苦力怕。嚯！好，可能是会不会在头顶还有龙啊？哎，这骷髅战士为什么不打我们？朝你哈口气。走吧，不管了，就回去吧。你看，对不对？还有龙，快 TP 我！在哪呢？在 TP 我，就在他头顶。看到没有？哦，一点小小，这条小龙啊！用冰晶。等一下，老鼠，下来！你看，对不对？要动很久才能冻住。快打他！我的老鼠冻死了，被你冻住了，死了，被我老鼠打死了。快！你快那个收他的肉。有空瓶子吗？有，我知道，你用空瓶子用进它，拿取点龙血啊。瓶子应该是有的吧？我老鼠都三只老鼠都被你冻住了，本来刚刚你不冻住的话，可能三只老鼠一起咬就直接把它给秒杀了。哎，可以了，取到它的血，骨头也拿走呀。看我老鼠会不会吃骨头？好像骨头不吃哎。有点，他有点那个啊，有点挑食哎。好像是的。我看见丢石英，他吃不吃？石英他也不吃。哦，可能也许大概有关于像肉的什么东西，他就会吃吧。走了，咱们回去了。嗯，好的。
一战封神这三只老鼠。孩子呢？我在这，在这，在这，让就让他闲逛吧。反正他闲逛的状态，你是不敢打我的。有本事你打我一下，有本事你打我一下，来打我，打我，打我！哎，来打我，打我，打我！想跑？我看你往哪里跑？好，倒计时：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这个老鼠，这个老鼠他居然不打你！来，优子，你再打我一下。哎，咬他呀！啊，这老鼠废掉了。就不想和你说话了，真的是。这老鼠废掉了。居然不打你了！好了好了好了，我本是跑掉的。等一下，先整理一下咱们的战利品。哎，走开，你们挡着箱子了，挡着箱子了。你看我有多少的人类心脏。好，先把这些东西给它放进去，然后那个这个肉的话就喂给老鼠吃了吧。OK， 火龙血你那有吗？可以做把剑。啊，我不是放在箱子了吗？六瓶啊。辛苦了，你们辛苦了。好像吃饱了耶。他不吃了，吃饱了。等一下，我看。很久没喂他吃东西了，然后他刚刚才抢了战利品。他们好像吃饱了，放哦。没吃饱。要放在他们那里。那看、啊、那看试一下那个骨头他能不能啃烂，给他一个头啃，看能不能啃掉。啃。他只是叼在嘴巴上不啃。那也没有办法。应该是啃不动吧。好了，咱们接下来把这个龙蛋给它孵化出来吧。嗯，首先咱们得要那个什么地狱岩，你那有地狱岩吗？地狱岩，我找一下地狱岩。还需要个打火石，我做一个打火石。有灵魂沙。没有地狱岩吗？没有地狱岩。地狱岩我看一下，好像在什么地方有，我记得。一个地牢里面。在地牢里面是有，但是地牢得去深点的地方。想想哪里还有。其实火龙的话还能依靠那个什么那家的头直接把它但直接把它石化之后就没了，什么东西都得不到。哎，这里有艘船哎！哦，怎么了，哥哥？我的那个娘嘞！幽灵船，全都是幽灵。是的，这船都是透明的。对呀、啊，而且被他打到还会有那个中毒效果。是有精英怪的原因吗？不知道，反正很厉害的样子。等一下，动，走开，走，动感光波，播不出来了。动感光波，他们应该会害怕太阳的力量啊。你能不能不对我使用太阳？吸血鬼被太阳射中的话，就真的是死掉了。你能不能不要挡在我面前？哇，他这里还有个炮哎！我这下面还有，我这方块一下就撸掉了，用这个拔盾剑。有什么东西吗？一堆东西，他们箱子里。关于玫瑰金，小心感染，金锭，受感染的食物。还关于你的家庭。侏罗纪唱片，谁打我？还有啥东西？关于你的家庭。金屁股。命名牌不用了，这个管理家庭，把这个东西那个，看一下还有什么东西。这下面没有东西了吧？这下面就是水了。我好像在哪里看到还有怪。
哦，只是这个原木，你看这个原木一撸就没了，其他的东西还是那个，我看的还满了，周围有。这里怎么上去啊？哦，这里有。不不不不，这里有楼梯，不要暴露在太阳光底下。还有个船长吗？这家伙是船长吗？还有一个，哦，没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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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打完了。我在想地狱岩到底在哪里找？这个炮，把这个炮带走。你带吧，我在找地狱岩。我相信，在我死之前，我可以把这个炮。完了，我背包满了。加油，哥哥！加油个屁呀、啊！好了，咱们这期也差不多该结束了。等这个火龙的话，我就先下的时候把它那个孵化出来吧。来吧。嗯。哎，刚刚有试过能不能吸它？有试过吗？没有啊。不知道能不能吸哦。你可以放一个试。我现在放得出来吗？请问。好像是。你的脸好黑哦。好了，那亲爱的小伙伴们，咱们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感谢小伙伴们收看，咱们下期再见，拜拜，拜拜。